你知道吗？在台湾布袋戏曾经创下电视史上最高的收视率，更数度外销到其他国家，但是近几年的收视却大幅的下滑，面临危机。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霹雳布袋戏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志祺。在全世界布袋戏发展最蓬勃的地方就是台湾，而台湾布袋戏的一大特色就是电视上面会播的那种霹雳布袋戏。多数人就算没有认真看过，应该也会有个大概的印象，比如听说过史艳文、素还真等等的角色，或是记得他们会从烟雾中现身，讲一些 echo 开很大又有点像是古文的台语台词。其实台湾的电视布袋戏不仅创造出了这些独特的角色跟表现形式，更引发过全民追剧热潮，创下了至今还没有被打破的最高收视率纪录。而之后还多次的外销到其他国家，是许多人心中的台湾原创文化代表。但近几年布袋戏的热潮大不如前，而许多国宝级布袋戏大师也接连过世。今年6月，演绎素还真的霹雳布袋戏大师黄文泽，跟制作出史艳文等知名角色戏偶的雕刻师徐秉元就相继过世。有网友就感慨说，今年恐怕是布袋戏界最难熬的一年，甚至也有人担心这项台湾的国宝会因此失传跟落寞。那么霹雳布袋戏到底是怎么成为台湾国宝的呢？以后真的会失传吗？不过在进行讨论之前，我们还是按照惯例先进一段工商服务时间。你听过伯利欧吗？伯利欧是 polio 小儿麻痹的音译，同时也是彰化的小儿麻痹关怀协会。他们正在照顾一群小儿麻痹患者以及各类型的身心障碍者，透过成立庇护工厂、职训以和日常照护中心等等，帮助这些朋友取得稳定的收入以及友善的生活和工作环境。不过，因为目前的工厂和照顾中心受到了租赁限制，场地有限，也不是专为身障朋友量身打造的，所以伯利欧决定自己规划一个更理想的无障碍空间，同时包含了长照安养、庇护工厂、职业训练等功能。如果你愿意支持他们一起协助身障朋友有个家，现在就点击资讯栏连结，加入伯利欧家园的小额或长期募款计划吧。要谈霹雳布袋戏，要从最原本的布袋戏说起哦。布袋戏也被称作是掌中戏，顾名思义呢，就是由演员用手操作，主要由布做成的戏偶，并在户外搭台演出，而且一个人要负责演绎所有角色的对白。普遍认为，现在我们所谓的布袋戏是17世纪在中国出现并流行起来的。具体来说呢，是谁发明布袋戏的已经不可考了。但最常见的说法是出自于一个民间故事。相传在明朝时，泉州有位秀才，他考试一直落榜，而去拜拜之后，他就梦到了一个老人在他的手上写了“功名归掌上”5个字。后来他就去学了木偶戏，并且发明出了可以直接套在手上的戏偶，再借着自己的学识跟口才，让布袋戏风行了起来。那在明朝跟清朝时，布袋戏的确在闽南地区非常的盛行，但后来接连爆发了2战跟国共内战，布袋戏也因为战乱渐渐的式微。之后在文化大革命中，传统文化也成为了被反的对象，让布袋戏呢受创的非常深。但不同的是，布袋戏流入台湾之后，即便经历各种政权的交替，却持续的蓬勃发展。从清领到日治时期，不少唐山师傅到台湾之后广传弟子，而这个时期的布袋戏是以传统戏曲的方式，使用锣鼓、唢呐的现场配乐，演出内容呢，则是多半是改编自章回小说或是历史书，而之后更出现了着重表现武打动作的剑侠戏。但是到了这个日治后期，在皇民化运动之下，布袋戏被迫改为演出像是武士跟忍者的故事，和使用日本还有西方的音乐，而布景跟戏偶的服饰也都有所变化，传统的戏曲演出方式逐渐被打破之后，台湾的布袋戏也越来越不拘泥于传统。而后来民国政府来台，并在1949年戒严之后，有长达1年的时间都禁止布袋戏在户外野台演出。因此，原本以酬神为主，在庙口野台演出的布袋戏班，只好转入戏院的这个室内舞台表演，也就是变成所谓的内台戏。而为了促进票房哦，他们也开始讲究声光效果，并发展出更天马行空的情节，形成了所谓的金光戏。金光戏的剧情多半是延续过去的剑侠戏，但会在既有的雏形上面自创各种光怪陆离、曲折悬疑的故事。尤其戏中的人物呢，会有高深莫测的武功跟金刚不坏之身，是金光戏的一大特色。而此外，为了让观众可以看得更清楚、更投入，布景戏偶也做得比以前更大、更华丽，并且增加了更多视觉效果，比如像是烟雾啊、跟灯光等等。而此外，配乐上面也逐渐的舍弃了传统的戏曲伴奏，改用西洋唱片来烘托气氛。而
后来金光布袋戏就成为了1950年代台湾人的主要休闲娱乐之一。而到了60、70年代，随着电视的渐渐普及，布袋戏也走入了电视时代。在1962年台视成立的时候呢，就播过李天禄演出的《三国志》，只不过当时主要是把布袋戏原封不动的拍下来，并没有真正运用电视的载体特性。真正引起电视布袋戏风潮的关键是1970年黄俊雄在台视推出的《云州大儒侠》。黄俊雄的剧团呢，把这部原本在剧院演出的作品重新安排为适合小荧幕的呈现方式，而其中主角史艳文不断的受奸人所害，却忍辱负重，为天下百姓受苦受难的英雄形象，也迷倒了一大票的观众。有人描述，当时每到中午播出时段，街上就一片冷清，学生翘课，大人翘班，所有人都守在电视机前面准时收看。甚至当时的台湾省议会呢，还有一次的会议时间，因为跟布袋戏播出时间撞期，导致开会人数不足而流会。事实上呢，这出戏也真的缔造了97% 的惊人收视率，至今仍稳坐台湾电视史上的最高纪录。反观现在一出戏呢，光是收视率破2% 就值得庆祝了。那当然，能够缔造这个数字，跟当时只有无线3台有很大的关系。不过这出戏的影响力真的很大，直到现在剧中经典台词轰动武林、惊动万教，也依然是耳熟能详的谚语。而藏镜人这个反派角色的名字呢，也延伸成了这个幕后黑手的意思，被广泛使用。不过也因为这样的影响力让政府在1974年以妨碍农工正常作息跟推行国语为由，下令电视台禁演布袋戏。许多的戏班只好再次回到实体舞台，但是有了电视、电影这类的大众娱乐之后，内台跟野台布袋戏早就已经渐渐的式微了。而到了1982年，电视布袋戏禁令逐渐解除的时候，国外的影视作品也已经开放在台湾播映，竞争激烈，布袋戏的收视率也已经完全不如以往了。当时许多人以为布袋戏会就此没落，但是在90跟00年代，黄俊雄的儿子黄文泽跟黄强华却用霹雳布袋戏掀起了另外一波的热潮。在电视收视低迷的情况之下，1988年呢，黄文泽与黄强华转战出租录影带市场，发行霹雳布袋戏系列，并且导入了更多最新的科技，加强声光效果、运镜跟特效，戏偶也做得更加的细致跟写实。不仅技术更新，主角的个性呢也有了天翻地覆的改变，从云州大儒侠中史艳文那种悲壮英雄，变成了霹雳系列中更圆滑幽默，还十分善于权谋，必要的时候呢，甚至有点心狠手辣的素还真。而负责替素还真等众多角色配音的黄文泽，也以他文言文式的台语和独特的声音表情，塑造出了霹雳品牌给人独特的印象。在90年代的初期，霹雳布袋戏大约有100万人次的固定租阅户，占了全台湾影音租售率的1%。而在录影带市场站稳脚步之后，他们也成立了霹雳卫星电视台，专门播放自家的布袋戏剧集。而到了2005年，有线台的收视户就有了350万户以上。此外，霹雳布袋戏也挑战大荧幕，在2000年的时候推出史上首部布袋戏电影《圣石传说》，打败了同期上映的《玩具总动员2》，创下了1.5亿的票房。此外呢，这部电影也外销到日本上映之后呢，甚至还有剧集被卡通频道买下，在美国播映。而在2006年新闻局举办的台湾意象票选活动当中，布袋戏还打败了玉山跟台北101拿下了第1名。霹雳布袋戏的粉丝也形成了自己的社群，会参加定期举办的活动，并且呢以道友自称热门的程度可见一斑。不过近几年来，霹雳布袋戏的盛况却不复以往。那在6月初黄文泽过世之后，很多人就担心素还真可能因此失声，有些老戏迷还感叹说，布袋戏最好的年代已经一去不复返了。近10年来，随着网络兴起，不仅 DVD 市场几乎瓦解，在更多影视作品的竞争之下，布袋戏的电影票房跟电视收视率也节节的下滑。在2019年，光剧集发行的收入就比前一年少了将近7000万。报道也指出，许多资深的从业人员都已经迈入老年，产业也出现了断层，而死忠观众呢，也有将近80%是中年人口，严重的缺乏了年轻观众。有人批评观众不断流失的主要原因在于剧情越来越公式化，缺乏新意。而且往往也太冗长，集数呢比乡土剧还要多，情节跟角色一直增加，恩怨情仇也越演越复杂，导致新观众很难入坑，资深的戏迷也感到心累。并面对种种的挑战跟批评近几年来呢，霹雳布袋戏也开始积极的尝试转型，比如像日本动漫取经，找日籍的编导还有声优合作推出系列作品，试图开创新的客群和拓展日本市场。同时也积极的跟串流平台合作，2019年在 Netflix、爱奇艺等等平台上架了一共2季
力的刀说艺术，后来呢也在2020年推出自有的官方 OTT 平台。而在黄文泽过世之后，霹雳公司也表示，其实早在去年底他就因为身体不适卸下多数的职务，专心休养，而剧集的配音也早就换人了。那虽然知道素还真不会就此失声哦，不过很多网友还是很不舍，感叹说以后呢就听不到小时候那个熟悉的声音了。在制作这集影片之前，其实我们团队成员多半都跟布袋戏不太熟。不过在整理资料的时候，才发现布袋戏在台湾发展的历史非常的有趣。而且不管是传统的野台布袋戏，或是电视布袋戏，场景呢跟戏偶的制作都非常的精美，操耳的技艺、念白的声调，其实也都非常的困难复杂，需要长时间的训练才能够完成。那我们知道，有非常多的传统文化跟产业会因为历史的变迁、科技的变化而受到冲击，甚至慢慢的凋零不见，变成只会出现在博物馆的文物。但布袋戏居然可以在这些变化当中一直与时俱进，延续到现在，我们真的觉得非常的厉害。而且我们认为，布袋戏的发展历史也是对台湾各个时代的见证，跟记录下了社会风气的转变，比如越来越自由奔放的剧情跟表演方式等等。另外，70年代的主角史艷文是命运多舛、舍己为人的悲壮英雄，但到了90年代，则是素还真这种更社会化、懂得在险恶环境当中生存的角色。我们觉得这个转变也很耐人寻味哦，仿佛角色设定也都扣紧了当下的社会脉动跟主流价值观。那虽然这几年看霹雳布袋戏的人变得越来越小众，今年推出的电影《素还真》票房也不是很理想。不过我们觉得现在霹雳布袋戏虽然面临了很多的挑战，但还是有在努力转型。现在他们的戏偶还有类似动漫风格的新设计，我们觉得真的蛮帅的。那看完这一集呢，如果你对于这种台湾独有的布袋戏文化产生了一些兴趣，也非常推荐大家可以去找来看看哦。那最后就想来问问各位哦，你有看过霹雳布袋戏吗？有，我是道友，还买过周边商品，参加过见面会。比以前电视转到呢会看哦，但现在很少看了，完全是童年的回忆。所以大概只有听说过而已，从来没有看过，也不知道在演什么。提起他留言告诉我们吧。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霹雳布袋戏的故事。此外呢，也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看半桌文化以及更多的台湾七七。那么今天的这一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